刚去保健室量体重，乔乔，你几公斤啊？我42.6公斤。嗯，你们以前就学过小数，那你们知不知道小数点在西元16世纪才出现呢？不知道，那么以前的人是怎么表示的呢？欧洲因为使用的长度、重量、钱币等单位都不是十进制，所以很晚才有小数的概念，而中国因为采十进制，所以是最早采用小数的国家。三国时代的刘辉在9章算术中所提到的为数就是小数，一直到元朝的刘瑾在记录数字时把表示小数的部分降低一行来表示，这可以说是世界上最早的小数表示法呢。可是现在我们写的数字很晚才传入中国，以前人是怎么计数的呢？这个问题很好。在古代，表示数值的方式是以位值的概念，将算筹利用纵式和横式相间依序摆放的方式来表示，整数位在个位、百位、万位，小数位在百分位、万分位时皆以纵式表示。1到9表示为，整数位在十位、千位，小数位在十分位、千分位时皆以横式表示。1到9表示为，所以元朝的刘瑾如果要表示16358.9312时，就会记成。好有趣哦！哎，阿文，你还没说你几公斤呢？我啊，63.5公斤。这样太重喽，你要开始运动减重了。哦，那先等我吃完这个面包再说啊。